最近的吴婉君传出来跟赵俊雅，我觉得他们可能会觉得是蛮好笑的吧，因为我的心情当时被这样子写，我反倒觉得很好笑，我跟你真的笑到不行，然后还写他刚好要踢我的车，他说什么约会很开心，然后李智正还起舞，我觉得很好笑，所以我碰到这个他们就是好朋友，我觉得应该不会太在意这个。昨天是情人节，我们没有特别过，昨天也是我哥说好像今天是什么是中国人的情人节，什么就是白色情人节，白色情人啊，女生要主动，对，女生要主动，还好了，24他不主动，我也不必主动，所以我们就打平了，就真的会忘记这种节，几年了，不可考啊。我其实说实话我们忘记了，有一天我们数一数之前最后讲到是十年，但我真的已经有11年了，我忘记13年了吗？我真的真的是太久了，我以前就觉得会忘记几年交往真的很过分，但真的太久了，好像真的会这样子。13年，对。但是你也没有说一定要登记这件事，你觉得可能？我觉得之后可能还是需要，到了我觉得好像40前我没有想那么多，40后我会开始想说，的确还是好像一张纸。好像是不是真的也蛮重要，比方说你进医院的时候有人要签，还是要有另一半，或者是之后包括就是如果要留下来，好像在法律上还是要有一个保证，所以其实不会说不结婚啊，只是就是可能什么时候这样说留下来吗？对，如果在台湾我记得就是不管是怎样一定要有一个亲属关系，是另一半，要么就是直属关系，妈妈嘛或者小孩，那如果没有小孩就是妈妈跟老公，我就会开始想一些就是如果有什么以防万一，想说你的国籍不是台湾，不是台湾，但以前我是印尼，但印尼不能有两个国家的国籍，所以我就单纯关心印尼，对，因为我就住台湾。我想很多人说，其实我去年还有去看我的去检查我的卵巢，就是我的那个什么指数是很好，是可以冻卵，但因为我想说我还要冻卵，还要去，然后可能年纪更大要代理孕母，我觉得很复杂，然后我就想说自己亲生的很重要吗？可能很多中国习俗就是会觉得真的要有自己亲生，但是我真的看了好多那种纪录片或干嘛，在关于领养，我觉得其实蛮感人的，所以我想说说不定可能这个也是另一个方式吧。那老公有同样他还蛮 OK， 因为他没有一定要生小孩，对，他没有一定要生，可能反倒我妈说，好像其实好像家里有一个小朋友也不错，但他就算了，他开心做就好了，就可以开开心心。那最近的吴婉君传出来跟赵俊雅，可是我一直知道，就是大家因为他们都很喜欢 outdoor， 从我们很久以前大家都会出去，就是我觉得是蛮正常，但我不知道我不知道他们具体的，但我一直知道就是有几个朋友会去出外景溯溪，他们就很早回来就认识，所以我觉得我没办法就是这些他们，但我知道他们好朋友，然后喜欢 outdoor 的人其实不多，所以他们的确是会一起去做这些溯溪的，从以前就是，对，就好像也是好朋友很多年，对，我觉得他们可能会觉得是蛮好笑的吧，因为我的心情当时被这样子写，我反倒觉得很好笑，我跟你真的笑到不行，然后还写他刚好要踢我的车，他说什么约会很开心，然后李智正还起舞，我觉得很好笑，所以我碰到这个他们就是好朋友，我觉得应该不会太在意这个。